真常护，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讲《金刚般若波罗蜜经》。那么《金刚经》呢是诠释第二传般若无相法门的这样一种了义的经典。那么在经典当中呢，主要是破除一些众生对万法的这个错误认识破除种种非理作意。那么这个非理作意呢，有它这个浅层次的，还有这个深层次的。浅层次的这些非理作意呢，就是对万法的一些常乐我净等等这样一种执着。然后呢，就是说更进一步呢，像这样的话，就是对这个佛果的贪执对这样微细相的执着，这一方面呢，都称之为非理作意。为什么是成为非理作意呢？那么可以说呢，暂时来讲很多时候需要依靠，需要修持。但是呢，如果观待于究竟法界来说呢，这样一种修持下去的话，就无法获得这个无相的佛果。所以说呢，在这个修持这个般若正行的时候，在修持中观正行的时候呢，那么不管怎么样的一种实质，反正呢都是需要遣除的。因此从这个角度来讲呢，很多这样一种对佛果的执着，对菩萨道的执着，对多少众生的执着，这些呢都属于非理作意。那么从这个角度进行安立的。那么前面我们学的内容呢可以说是破斥了很多这样一种这样一种实质。首先呢，可以说是这个发菩提心。首先发菩提心的时候呢，众生可以说是这个认为有实有众生可度，这个方面呢已经做了观察。或者呢，有些菩萨呢，他畏惧这样一种这个度化众生。为什么畏惧度化众生呢？他说众生这个无量无边的众生，那么怎么样度得完？所以说他就开始心生怯弱了。心生怯弱的时候呢，那么佛陀就告诉这个修行者没有众生可度的。像这样的话，实相当中呢没有众生可度，这个时候呢就打破他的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这个恐惧之心吧，恐惧这个轮回，恐惧这个众生无量。那么佛陀说呢，实际上一切众生的本性空寂，没有什么可以度化的因此说呢，他就是这个遣除了怀疑了，遣除了这个恐怖了。那么从这个方面讲了，然后呢又想到这个佛果难求。那么佛果难求呢，三无数劫。然后呢就是佛陀的功德是如是这个无量无边，像这样的他的身相也好，他的这个正境也好，都是一般凡夫难以揣度的。像这样的话，这个菩萨在看到佛的功德的时候，就认为呢佛果呢难求。然后呢佛陀回答的时候呢，佛果无所求。像这样的话，实际上没有什么佛果可求的，佛陀的本身也是空性的。所以说呢如果是一个立根的菩萨，他一听到这样的话之后呢他就知道实际上如果能安住万法的空性呢，迅速可以现行佛果。如果就是说是对佛果有个实质呢，那么久久不得佛果。因此说呢，从两个方面都应该了解。像这样的话，一方面呢是要让这些这个勇猛这个心非常勇猛的这些这个菩萨呢打破实质就是他虽然就是说对这个求佛果方面他的心呢非常勇猛，但是佛陀告诉呢，就是说实际上这个佛果是无相的，也不要通过实质性去求。如果通过实质性去求的话，永远求不到。所以这方面呢，就是让这一类菩萨呢安住在这样一种这个真实修法当中。还有一类人呢，他认为佛果太难求了，心生怯弱。现在怯弱呢，佛陀告诉他呢，实际上呢佛果没有什么可以说真正可以得到的，只要你安住你的心性像这样的话，你把一切相破除掉，就安住在这样一种这个空性当中。这个空性的状态就是佛的法身，就一下子呢就可以得到佛果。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他就是打消了像这个三个无数劫，然后呢修持这么多苦行的种种的这样一种这个恐怖呢彻底打破。所以说对这一类众生呢，也宣讲到了这样一种这个正确的修持方法修持菩萨道、修持佛道这种修持方法。然后呢，还有一些认为呢，就是这样一种这个六度难修，或者就是说是这样一种这个般若这样一种布施度呢难以周全。像这样的话，就说是怎么样修持般若怎么样修持布施度才能够达到一个圆满的时候呢？佛陀就告诉他呢，三轮体空的方式就可以达到。因此说像这样的话，就是针对这样一种这个六度的修法，那么也提出了一个正确中道的这个修持方式。所以说一方面呢要升起这样布施的心修持六度，从另外角度来讲，应该以这个三轮体空的方式、三轮本寂的方式呢来行使这个布施，来行使六度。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也打消这样一种执着了。然后呢，有些人又认为呢，像这样一种这个清净刹土是难以这个庄严的，清净刹土难以庄严。那么清净刹土难以庄严呢佛陀就告诉他呢，只要你心清净，那么这个刹土就清净了。这个方面呢，就是说在这个很多经典当中讲心净者这个可以说是刹土净。
所以说呢，很多人认为在外境要修一个这么广大无边的刹土，比如说阿弥陀佛的刹土，那么就是说没办法衡量的，到底有多少由旬，到底有多少功德，没办法衡量，广大无量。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认为呢，这样一种实有的刹土，那么上哪里去找这么多的这些这个七宝来铺地呢？哪个地方去建造这样一种这些高大的宫殿呢？所以说呢，他就认为这个清净的刹土难以建造。但是佛陀就讲了，心净则这个佛途径。像这样的话，只要你真正可以说是这个通过般若的方式来进行修持做回向的话，实际上呢，这个刹土就可以清净了，刹土就可以圆满了。如果按照其他的这三转法轮的这个观点来讲，菩萨修建清净刹土的时候呢，他首先发菩提心，然后积累资粮，那么就是说从现在发心开始修建清净刹土开始，然后到他的这个刹土形成的时候，这一类的这样一种这个善根在哪个地方集集，那么就说按照学习观点来讲，阿赖耶识上面集集种子，然后呢就是这个种子逐渐圆满成熟之后，然后就开始显现清净的刹土。那么这个是三转法轮这些论师或者这些观点来观察的。那么如果按照二转法轮的观点，那么这个种子在哪里？有些人认为呢，就是很难安立虚空当中安立一个种子呢，不可能的。实际上呢，就很多都是这样的吧。虽然没有一个实有此种之处，但是呢，一些万法无自性的缘故，它的因呢，就是造了之后不会自性灭就不会自性灭，它自己呢也不会就说是恒常。所以说呢，就依靠无自性依靠空性的此种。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从这个方面安利的话，就是一些立根者才能够了达的，否则的话就认为呢，必须要有一个实有的此种之地，否则的话，从现在发心，然后你回向你这个善根在哪里？你这个善根的种子储藏在哪里？依靠什么样安住，怎么样积累圆满，怎么样增上有始终来讲的话，都需要有一个基，那么这个基就是阿赖耶识。但是呢，在这个二转法轮当中呢，它不需要建立一个所谓的阿赖耶识的持种，那么就依靠无自性就按照无自性方面的话就是可以的。反正呢，这个因也是无自性，这个果也是无自性，但是在无自性当中呢，这样一种这个因缘这样一种这个业果，它是不会虚耗的，就是从这个方面安利的。在般若经当中，在入中论当中都是如此安利，在中论当中也是这样安利的。所以说呢从这个方面我们就打消一些疑惑，然后呢就是说现在发心开始修建刹土，那么乃至于自己的这个功德没有圆满之前，这个因缘没有成熟之前呢，像这样一种它的这个业种呢不会这个失耗。然后呢，一旦成熟之后呢，这个因缘一旦圆满之后呢，就会因缘圆满的缘故呢，就是在这个显现这个广大无量的清净刹土，那么就在刹土当中呢广度众生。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按照这样一种讲法来讲呢，我们就认为就很多众生就认为这样一种刹土难以修建。但是呢如果按照这个很多了结的观点来讲，心境这个刹土境。然后呢，有些地方讲了，如果你像这样的话，能够安住在般若空性当中、无自性当中修持了，这个刹土实际上是无自性的，因缘于圆满，那么它的刹土就显现了。所以从这个方面呢，就抉择了这个刹土无自性这方面，打消一些众生的实质。然后呢，就是说打消了这些实质之后呢，还有认为这样一种这个报身是实有的，或者说既然这个刹土是无自性，这个报身怎么安住呢？所以说像这样实际上呢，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报身也是无相的，实际上法身呢无有住处的。就从这个方面呢，就抉择了这个种种观点。那么这个以上呢，就是通过方方面面的这样一种这个金刚句，那么做了观察，然后打消了众生内心当中的或者是实质，或者说确露了这样一种这个弱点，反正呢把这些这个菩萨修道过程当中能够对菩萨修法产生障碍的种种非理作意呢，全部扫荡清楚之后呢，这个时候立根者的菩萨就内心当中就升起了一个正见，那么就知道怎么样修持。一方面呢是无自性，一方面呢就要奉行就是在这个世间当中或者求佛道过程当中的这样一种这个法则这个法则呢虽然是自性空，但是呢你在修道的时候呢，必须要随身出自见道，必须要随身这样一种这个修法的方式。所以说呢，这个以上呢就做了一个比较圆满的这个观察，比较圆满的抉择。那么在讲到这个时候呢，那么就说是这个须菩提尊者视线上面呢，他已经对这样一种无生空性呢已经完全通达了，完全理解了。那么当年在法会当中上面呢，很多菩萨呢也应该如此，已经通达了佛的真实密意，真正通达了般若空性的究竟含义。所以说呢，在这个时候须菩提尊者就开始提问，那么这样一种经是以什么样立名，然后呢怎么样这个奉持它。像这样的话，从这个时候呢自然而引发了那么就是说在很多佛经呢，这些当机者
他们在这个请问佛陀这个经的名字的时候，往往都是在这个经末，那马上这个经要结束的时候，就开始提问这个经叫什么名字，然后呢怎么样去这个奉行啊等等，像这样很多都是在这个经末，但是这个时候呢是在经的中间，经的中间你开始提问这个经的名字了，这个方面呢可能是有很多的密意的。一种观点来说的时候呢，按照一种观点来讲，那么在这个位置，那么这个上半部经呢已经圆满了，上半部经已经圆满了，那么下半部经呢，它主要就是在上半部经当中所提到这些法义，再做进一步的抉择。也就是说下半部经的这些内容呢，实际上没有离开上半部经当中所提到的内容。上半部经提到什么内容？前面讲过了，菩萨如何发菩提心，菩萨如何修菩萨道，菩萨如何修建刹土，菩萨如何得受记，菩萨如何成佛。像这样的话，就说这个真正的佛是法身还是报身还是化身，然后呢所度化的众生是怎么样的，这方面实际意义上呢，对整个大乘的基道果呢，全部都已经做了完整的抉择。那么后面呢，就说是这个没有离开上半部经的这样内容去观察的缘故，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呢提问经名也是比较合适的。有些观点是这样安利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看经文，尔时须菩提白佛言：世尊当何名此经？我等云何奉持？尔时，那么就在这个时候，在什么时候呢？就是在对这个大乘的空性法门深深定解的时候，显出了一些怀疑的时候，这个时候内心当中是完全处在一种这个对空性的这样一种了悟或者说是定解当中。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完全没有怀疑了。因此说呢，须菩提白佛言：世尊当何名此经？就表明呢，他已经真正的已经信受了这个经典，就认为这个经典呢确确实实是了义的经典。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开始问这样一种名字，当何名此经？我等云何奉持我等呢，就是说须菩提为主，还有其他的大菩萨，还有后代的这些大菩萨，像这样的话，怎么样奉持这个经典？奉持的意思是怎么样呢？奉持的意思呢，实际上是有这个自利和他利两个方面。那么什么是奉，什么是持呢？实际上呢，所谓的奉呢，就是这个遵修的意思就是遵照这样的一种经典的意义而修，遵照这个经典的意义而修呢，就叫做奉。然后持呢，就是这个认持的意思，认弘的意思。认弘呢，那就是说是一方面呢自己手持，一方面的弘扬，这个叫做持。所以说呢，所谓的奉持呢，就是一方面自己对这样一种经义呢完全就说是通达，遵照这样一种经义去修持，也就是说呢，这个经典绝对堪为诸菩萨的这个修行的准则你这样修行下去绝对离相，修持下去决定成佛。所以说呢，就是怎么样去这个奉持呢？就是说这个遵修就是说遵照这个经义而修，因为它完全无有错误，因为它完全符合于出世间的菩萨道的缘故。所以说呢，你一定要就是说是这个遵照去行持然后呢，像这样的这个持呢，就说是认弘。一方面自己这个修完之后呢，这个法业不忘记的时候呢，然后呢就是广大的弘扬，令其他的众生呢也能够就说是这个了解经义，了解般若空性法门，然后也通过如是的修持而成佛。所以说呢，就这样问云何奉持？然后下面呢，佛告须菩提：是经名为金刚般若波罗蜜，以是名字汝当奉持佛陀就讲了，这个经应该叫金刚般若波罗蜜经，以这样的名字汝当奉持。那么就按照这样的一种名字所全的意义呢，应该如此的修持，应该如此的弘扬，也是这样的意思。那么这个可以说是安利这个名字呢，佛陀在这个地方讲金刚般若波罗蜜。那么实际上我们在就是说在讲金刚经刚开始的时候呢，已经讲解了金刚般若波罗蜜经。那么这个时候呢是这个可以说经题呢，那个时候不是说可以说佛陀当年在传法的时候，然后今天我们讲金刚经，没有这样的。首先的话就是提问提问的时候，然后是讲到中间的时候呢，然后开始提问金刚般若经。所以说呢如果按照这样一种如果按照当年法会上面的这个规矩，就这个地方讲解这个金刚经这个这样的名字吧。所以说实际上我们在前面的时候讲了，那么这个时候呢讲的话，它是一种总摄佛陀就是把前面或者说整部经的这个意义呢，就是设在这个标题当中，设在这个经名当中，就叫做金刚般若波罗蜜经。实际上为什么要叫金刚般若波罗蜜经呢？我们就说按照这个所学的内容做一个观察，做一个分析的话，就知道所谓的金刚呢就相当的话就说是这个一个比喻了。相当的话就好像就是说这个其他的这个土石或者其他的这些这个金属呢都被金刚无以摧毁的，而金刚不被其他物所坏。般若波罗蜜多呢比
喻这个菩萨的智慧。菩萨的智慧呢，能够摧毁一切烦恼，而不被一切烦恼所坏。那么这个智慧是什么呢？什么是这个地方所讲的智慧？按照这样一种不同的佛经呢，它这个般若智慧有很多诠释的方式，但是按照这个本经所讲这个般若波罗蜜呢，就完全是指般若空性、大空性的这样一种本体，就叫做般若波罗蜜。所以说呢，我们按照这个前后文一对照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就讲的这个金刚般若波罗蜜，这个名字和这个意义完全符合，没有丝毫的就是说名不副实的这样一种这个过失的。所以说呢，如果你的意义是非常下列的，你取个名字呢叫做金刚经，也叫做般若波罗蜜经，这个完全不可能比如说像这样的话，世间上的一些庸俗的论点，增长贪嗔痴的这些论点，这些唯物的论点，你说这个叫金刚经，这个完全不行。所以说像这样的话，这个方面我们观察的时候呢，就是说真正的这个般若智慧，它确确实实呢就能够摧毁一切烦恼，摧毁一切妄执，所以说呢它就犹如金刚一样。所以说这方面的话，它的名字和它的意义呢，没有丝毫不符之处，完全就是符合的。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就是对这个整个经的一个总标，整个经的一个标题像这样的话一个设意吧。因此说呢，为什么以前就是讲过，真正取名的时候呢，它有三种必要性呢？三种必要性以前我们学过，那么这个时候再略说一下。首先呢，这个立根者他一看这个经名的时候呢，马上就通达全经的内容。确确实实就是这样的，他一看金刚经，一看金刚般若蜜经，他就知道金刚什么意思，般若波罗蜜多是什么意思，然后通过这样一个标题，对整个经的内容这个无语通达，确确是马上就通达了。然后呢，这个是上根者，中根者的话，他一看到这个经的时候呢，大概就知道这个经肯定是在讲般若空性。而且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他是能够摧毁烦恼的这个角度来讲。那么这个中根者，他就是看到这个名字的时候呢，就了解它的意义了。然后呢，就说是这个下根者呢，他也可以找这个经书就找这个经书呢，就比较方便的。所以说他实在没有办法一看经题，然后就马上就通达全经的内容，然后也没有办法一看经题呢，就大概通达这个经的内容或者它的主旨。然后呢，就是这两个都没有能力的话，那么就是说有一个方便呢，那么就说是找经的时候、找书的时候方便比如说把金刚经帮我找一下，他一看的时候，这个一看到名字的时候就把金刚经找出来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像医院里面的这个药的这个标签一样。所以说一看标签他就知道这个里面是什么东西，像马上就把这个药找出来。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有这样很多这个必要性的。所以说既然有这样必要性，那么起名它实际意义上是有很有讲究的，不能随便取名随便取名的话，他根本就没有这样的一种这个上根者和立根者他所要通达的。虽然下根者像这样通达你的名字可以找到这个书，但是上根者看到这个名字通达他全经的内容，中根者大概了解这个主旨，这个是完全做不到的事情。所以说呢，在很多地方可以知道呢，随随便便取名的话，就说是这个不是智者的行为。真正的智者他取名的时候呢，他就说按照这个经的内容。尤其是像佛说这样的变字像这样的变字，他起的名字确实一看的时候呢，上根者就能够依靠这个名字，然后通达全经的内容的。这个方面名字和它的意义呢，确确实实它就是个最怎么样讲呢？我们可以说是它是一种最为浅的一个归纳吧，最为就是说这个生教的核心，实际上就在名字上面。然后名字下来过后呢，然后就是科判了也就很多论点当中讲，名字一下来之后就是科判内容。科判它可以就是说这个总摄全部内容的这个要义。所以说呢这个能够造科判的话，也不是一般随随便便能造的，它就是按照科判就能够理解它的这个真正的这个核心主旨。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上根和中根者就是这样，实在不行，如果是顿根者的话，就老老实实的学习就是把这个经文全部学习完之后呢，再来一看经理确确实实就是这样的就是这升起定解了。所以说呢，这个安立名字呢，就说是这个有很多必要性。那么如果真正是在这个如果真正在圣义理当中，它没有什么名字可以取的，那么如果是在名言理当中呢，它必须要取名字。所以说呢，下面就讲这个问题。然后这个地方还有以是名字主张奉持。那么前面具备的尊者是就讲云何奉持。怎么样奉持这个经典？实际上呢，这个地方意义呢，就是说是《金刚经》是这样的，然后你应该按照《金刚经》这个名字或者这个经义所全的意义呢，如是奉持。怎么样奉持呢？也就是说，《金刚经》讲的这个内容，你就按照这个内容了解之后呢，然后去修持，然后去弘扬。也就是说，
菩萨在修行的时候，你要真正要这个奉持的话，那么就按照这个无所住而生其心的这个核心啊，就无所住而生其心的这样的一个核心呢，然后你去修，然后呢你去弘扬。也就是说，你在修的时候，你在弘扬的时候呢，这个主旨这个核心呢，你不要偏离。如果你偏离了这样的核心的话，就不是就是说是这个如理如是的奉持的方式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应该按照这个经义去奉持，而且这个本经当中就是说从头到尾的都是讲大空性，所以说呢，应该按照大空性做摄持的话去修持，大空性摄持去弘扬，就是应该这样奉持了。下面讲这个所以者何，就是说起这个名字的必要性或它的原因，然后呢应该如是奉持的原因就是这样的，所以者何。须菩提，佛说般若波罗蜜，既非般若波罗蜜，是名般若波罗蜜。那么就说是佛陀就告诉须菩提尊者，像这样的话，佛说般若波罗蜜，那么既非般若波罗蜜，就是这个地方讲到了是这个金刚般若波罗蜜经。那么佛陀所讲的这个般若波罗蜜呢，像这样的话就既非般若波罗蜜，实际上呢就不是真实的一个般若波罗蜜，那么是名般若波罗蜜。那么这个方面就讲呢，前面我们观察的时候也是这样观察的，就是说佛说般若波罗蜜这个波罗蜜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一个观察的基像这样的话我们就对这个基做观察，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状态。什么样的状态？那么既非般若波罗蜜呢？也就是说，它没有一个实有的本体叫做般若波罗蜜。有没有一个实有的法叫般若波罗蜜？然后这个实有的法去对治一个实有的烦恼呢？实际上不是。那么既然不是这样一个实有的般若波罗蜜的智慧去对治一个实有的烦恼，那么应该是怎么样的呢？也就是说，万法的本体就是般若波罗蜜。就是万法的本体，就它不是万法就在显现的时候，就在它正在存在的时候，它的本体它的实相呢，就是般若波罗蜜。所以说这个方面呢，就是这个应该知道呢，不是一个有实有的法叫般若波罗蜜，实际上一些万法的空性，一切万法的本性，它的实相。这个就叫做般若波罗蜜。所以说呢，本经呢只不过是以文字的方式做开显而已。意思是呢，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你不要认为这个经实实在在的就是般若波罗蜜，或者有一个实实在在的意义叫般若波罗蜜。然后呢，我们要把这个般若波罗蜜取到，然后用它就是说抓在手上有时候抓一个金刚杵去打其他的东西一样，把其他东西打碎之后呢，你就获得胜利了，不是这样的。所以说就是说，一切万法正在显现的时候呢，你了解它的状态。安住在他的状态当中，这个就是般若波罗蜜。所以说般若波罗蜜不是在很远的地方，离我们的相续就是说108000里的地方，在佛的相续当中有一个什么般若波罗蜜。实际上呢，我们自己的五蕴的本体就是般若波罗蜜，我们自己的心正在起心动念的时候，它的本体就是般若波罗蜜，我们正在生烦恼的时候，它的本体就是般若波罗蜜。只不过呢，就是说智者他就是说善加能够辨别，能够安住，所以说能够现前。那么愚者呢，他就认为，那么就说这个是实有的一个法，他根本没有办法修持。这个就是这个智者和愚者的差别。也就是说，般若波罗蜜就在我们的这个内心当中，就是让我们等待我们去这个发现它而已，等待我们去发掘它。因此说呢，我们为什么说要通过这些这个大圆起心观察我们的这个五蕴，然后观察人我，观察法我，然后通过金刚心云去观察一个一个分析。那么这个是什么必要就实际上呢，就是发现出这个般若的本体。什么是般若本体呢？就是它的空性它无自性，这个方面就是它的本体。所以说我们修行的时候呢，我们不需要就是说是这个很远的地方，或者通过很大的勤劳去这个奔驰，然后呢像这样的话去这个寻找一个什么样的一种佛果。你在外面去求佛果根本找不到的。如果说佛果是在这个月球上面，或者这个很远的行星上面，我们要去的话肯定有很大的困难。但实际意义上呢，这个所谓的这个般若空性呢，就是在我们的心中就是在我们的本体，我们的身体就是般若波罗蜜，我们的语言或者就是说我们的这样一种这个内心的状态，这方面都是般若波罗蜜。所以说呢，我们在修法的时候不需要去这样一种勤坐，就坐在自己的床上，就通过这样的真理去观察，就这样的安住，实际上慢慢你的这个本质具备了般若波罗蜜的本体呢，就可以这样发掘出来了。这个就是这个大乘的不共之处，这个就是佛法的不共之处。所以说像这样的，为什么很多地方讲了义的修法呢？了义的法越了义越简单，就是这样的。确确实实我们就知道，越了义的法是越简单的。所以说呢，像这样我们可以知道呢，真正的这个般若波罗蜜或者大乘的修法，就是坐在这个坐垫上面，然后就观它的本性就可以了，观我们的心性。心性是什么都是具足的，没有什么不具备。所以说像这样，如果从第二转法门来讲，这个空性呢，你观察不观察，反正就是这样本来具足，只不过你观察之后呢，能够提早发现而已。所以说呢，就是越往上的教法，越了义的教法呢，真实就是越简单的教法，越不关待外境的教法，越不需要勤做的教法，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我们应该对这样一种般若空性呢，升起这样一种境界，而不要在其他的方面去做很多形象上的东西。所以说呢，我们在修法的时候要抓根本不要去抓次要的。
抓次要的话，你修法就慢；抓根本就来得快了。所以说你要砍树，你要把这个树砍倒，你去把它的枝叶上面去弄很多的话就是这个它作用不大。你把它的根挖掉，你把它就是说根本上把它这个挖出来的话，这个整个树呢完全就倒掉，而且马上就枯萎的，这些叶子马上枯萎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抓根本和抓枝叶，像这样的话就是很大的差别。大成呢就是抓根本的，尤其越往上它越抓根本，所以说越往上它的这个观察的方法就越接近实相。尤其是大圆满当中呢，确实是呢，就是真正是这个只差一步，只差就是说这个一指之隔就到了实相了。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应该对这些越往上的了义的教法呢，确确实实要下大精进去抉择，然后去修持。这方面对我们来调伏烦恼来讲，它的能力是非常大的。因此呢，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样这个本体，般若波罗蜜的本体呢，就是一切万法都是这个本性空的。这个方面就是般若波罗蜜的本体。所以说呢，是不是有一个真正的东西叫般若波罗蜜呢？我们说不是，就是说是从遮权的方式呢，否定一切万法的这个存在，否定一切万法的执着，这个就是般若波罗蜜。所以这个方面呢，对于这些这个可以说是如果对这些福报不具备、不圆满、罪障很重的人呢，怎么样无法理解了。但是呢，如果对这些这个种性逐渐肃清的人福报可以说是也是比较圆满的，这方面的障碍相对少，而且也有这样的一种这个殊胜的这样一种经验上这样指点的话，他就很容易认识到实际上呢，真正的般若波罗蜜就是自己的实相，就是自己内心当中的这样一种本体，就叫般若波罗蜜。所以说呢，实际上的般若波罗蜜呢，没有什么一个东西让你去执着的，没有一个实有的东西让你执着。实际上般若波罗蜜打破一些执着，这个叫般若波罗蜜。所以说有些这个初学者不了解这样的一种究竟深意呢，他就认为把这个有也打破无也打破了，我也打破了，佛也打破了，那么就什么执着都没有，让我去执着什么？他还认为有个什么执着了？实际上呢，般若波罗蜜这个空性就是不让我们去执着，不让我们执着，就这个就是般若波罗蜜。但是这个不执着呢，前面讲很多次，这个不执着呢，有这个邪的和正的，有这个暂时的和就近的，这个要分清楚。所以说这个不执着就是本身没有什么执着，这个完全需要通过理证来引发，就通过这样一种这个五大因、四大因等等这样一种就近的正理的引发之后呢，自己内心当中真正升起个定解，确实没什么执着了，然后就安住。这个就是真正的修行这个般若的正行的方式了。所以说这个方面一定要了解这样的一种深层的含义。所以说气非般若波罗蜜是这个意思，是名般若波罗蜜，但是呢就是在这个名言力当中呢，它有一个这样一种这个名称，或者说有这样一种这个作用。这个方面呢，就是般若波罗蜜的作用，或者和一般的这个烦恼的作用，从名言力角度来讲还是不能混杂在一起的。平时我们说烦恼即菩提，这个方面呢，就是说是到烦恼即菩提，或者这个方面讲的时候呢，是什么意思呢？实际上这个烦恼，如果是在讲烦恼即菩提的时候，不用什么多说的，绝对是实相，绝对是说在圣义当中，这个烦恼的本体它就是菩提的本体，而绝对不可以说这个在名言力当中我们升起的这个贪心，这个就是菩提，这个不是菩提菩提有菩提的本体，烦恼有烦恼的本体，在名言力当中二者是绝对不能混淆的，一混淆就没办法修道了，一混淆就容易这个产生真上慢，一混淆的话就容易造罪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我们可以说烦恼即菩提这一类的言辞全部只生一地，究竟实相当中是这样讲，名言力当中烦恼就是烦恼就是佛就是佛，实相就是实相，空性就是空性，这个方面就是这个必须要分开去抉择。所以说呢，从这方面观察的时候呢，就说是名般若波罗蜜。那么这个方面为什么要说何以故须菩提？佛说般若波罗蜜呢？实际上就是跟随前面这个立这个金刚经的名字这个释经名为金刚般若波罗蜜经。也就是说，按照佛说他究竟的意思来讲的时候呢，没有什么名字可以立的，有什么名字可以立的？一切万法都不存在，一切万法的相都没有，你还依靠这个相见的名字。比如说这个瓶子都没有，你说这个是瓶子，这个方面瓶子这个名字是关待它的本体而安立的。如果说一切万法的本体或者般若波罗蜜的本体本身没有的话，你怎么可能圆它起个名字呢？这方面的话，就是按照佛的本意来讲按照佛自己的境界来讲，这个没有什么名字可以立的。但是呢，必定这个法有弘扬，必定的佛是站在世俗界的角度来为众生进行宣讲去入无生大空性的方法。所以说呢，既然是这样的话，那么就有了所权了所权的意义存在，所权的意义存在了，那么人权的句肯定有了。既然有人权的句，那么肯定有名字，这个方面就完全随顺于这个世间道，完全随顺于这个众生的分别心识如此进行安立的。所以说呢佛说般若波罗蜜既非般若波罗蜜，是名般若波罗蜜。那么实际意义上就应该这样了解，佛说的真实意思是什么样呢？实际上没有什么般若波罗蜜，没有什么般若波罗蜜呢，也没有什么金刚般若波罗蜜经的这样名称。但是呢，如果是在名言经当中呢是有的，所以说是名般若波罗蜜，那么就应该这样了解。
须菩提语意云何？如来有所说法度。那么然后呢，佛陀再继续问须菩提，你是怎么想的呢？如来有没有所说的法？实际上呢，如来有没有所说的法？也就是说，按照前面这段意思紧跟前面这段意思抉择下来的时候呢，有没有所说的法？有些众生就说怎么没有所说的法？明明你刚刚就说了嘛，而且还离了个金刚经的名字，肯定有。但是呢，就是说是这个佛陀他究竟的意思呢，不是这个意思。那么就是说，真正有没有一个法可以说的，也就是说有没有一个法可以执着的这个意思？实际上从佛的角度来讲，完全没有的。但是呢，观待这些有疑惑的众生，观待这些这个后学的菩萨来讲的话，他们有这样一种如果对二谛的方法没有了解的话，他们认为有一个所说的法，金刚经就是佛所说的法，然后原金刚经这个文字。像这样升起执着，然后呢，文字所产生的意义，然后升起执着，然后呢，如果升起对人权具和所权益像这样升起执着的话，他就已经违背了菩萨道，已经背离了菩萨道了。所以说呢，为了打破这样一种执着佛陀提问有没有如来有没有所说法？实际上所说法呢，这个方面就包含了两个层次了。所说法呢，一个是人权，一个所权。那么人权具和所权益的全部都是所说的法，全部都是所说法。所以说这方面呢，应该说是这个所说法的这个圆满的这个含义吧。如果没有人权具，肯定没有所权益。那么如果没有所权益，肯定也没有人权具。所以说呢，有人权具就有所权益。有所权益呢，肯定就有人权具。所以像这样的话，如来有没有所说的法？这样的话就开始进行观察。然后呢，须菩提白佛言：世尊，如来无所说。然后呢，就须菩提尊者他就非常了解佛的意义，佛的密意呢非常通达，他知道佛陀问这个话的意思是怎么样，所以说他直接就是说跟随佛意回答说：世尊，如来无所说。如来无所说呢，实际上就说是从人权和所权两个角度来讲都没有什么所说的，只不过是观待这个他方程序，或者观待这些有世俗显现有执着的众生呢，好像是说了法。然后呢，这样法呢，就好像这个前面所讲的传法的比喻一样，只不过是带领众生登向解脱彼岸的一个方便。实际上这个方便呢是不能够执着的，一执着就到不到这样一种这个究竟的目的地了。所以说这个方面讲的话，如来无所说，没有什么所说的这个方面应该这样了解。然后呢，这个方面的意思呢，还要从另外角度讲，就是说对我们自己现在修法的时候呢，那么就是说要教导我们呢，不要把这个所说的法方面，把这个文句方面呢就太过执着了。太过重视了，像这样的话，你对这些这个词句这些经典的文字方面，如果你太做执着的话，这个成了一个障碍。那前面我们做的这个抉择，好，然后呢，还有一个方面呢，这个方面也是说明一个问题他就是说佛陀和须菩提尊者一问一答的方式说明一个问题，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佛法是通过修正而有的，并不是通过就是说嘴巴上讲而有的。你嘴里再讲的漂亮，如果你内心当中没有体悟的话，这个法对你来讲没什么作用。确确实实呢，这个法义呢，就是让你融入到心中，让你去修正的，那么让你去修正，让你去体会。实际上呢，不是让你在嘴巴上讲的天花乱坠，但是你内心当中呢一点生不起感受，然后呢一点呢都没有这样一种这个体会，没有一点修正，而且有的时候连修正的心都没有。像这样的话，就是有些时候还有点修正的心，就认为这个法义需要修正。有的时候呢，就说如果太过于就说是单注于这个词句，太过于单注于文字，然后呢就是认为这个就是真正的佛法的话，那么就是甚至于连修正他的想法都不会生起来。确确实实就完全把这样一种这个经典方面呢看作一种世间学问了，看作一种世间学说看作一门学问去研究的。这方面就是和佛陀当年说金刚经的这个本怀呢就完全差了10万8千里，所以说呢根本就没办法契合佛陀的意了。所以说平时我们在这个学法的时候呢，也应该知道实际上呢我们学这样一种金刚经，它的目的是什么样，就为了破我们的执着。如果我们学了金刚经认为这一段话我讲得很好这段话没什么不理解的，这样一种傲慢心生起来了，这方面呢就完全和经义完全和他的经义就背道而驰了。确确实实就是佛陀说金刚经是为了破我们的执，但是我们学了金刚经之后，这个执着更加反而增上了，或者就是说我慢增上了。然后呢就是说认为我解得好，然后呢像这样的话升起个我慢，或者说别人比我解得好，我也升起了嫉妒，这方面就完全这个错了道。所以说我们在一方面学法把这些了义的观点通达的话当然很好，但是呢就是说在这个学这些教法的同时呢，要注意就熄灭我慢确实是要熄灭我们。现在的话从一个角度，以前我们讲过，从一个角度来讲呢，现在我们所学的这些法呢，有次第有传统的，这样一种法的话确确实实上是很殊胜的。但是呢如果学到这个殊胜的法看不起其他地方的道场上面的道友或者看不起其他就说这个其他地方的这些法师这些方面，你学这个金刚经对你来讲完全入了歧途了。你学这些道理的教法完全入了歧途了，这些就学法这个佛法成了你傲慢的资本，就成了你造罪的因，
成了一生记住的因，这个方面有什么必要性呢？想想看，有的时候呢就完全已经错路了，但是我们还不知道而已。所以说我们在学法的时候呢，经常呢通过这个法义反观内心啊，反观内心是非常有必要性的。所以说呢，一方面一方面学法增长自己的智慧，一方面呢压服自己的烦恼。这个方面就是说真正能够使法入心，就不会就是说越走越远，越走越最后成个法有子。像这样嘴巴上说的非常漂亮，然后呢就内心当中一点都没有修正，这个方面就完全不对了。所以说我们修正就是说学经典。你不能够马上升起正悟，至少有一个这样的一种这个目标，你必须要达到。怎么样目标达到呢？佛经当中所说的境界和我自己内心当中的境界差得多远？就是这样的能力肯定是有的。如果你真正的有这样一种这个观察的智慧之后呢，那么你升起什么傲慢心？确实呢，佛经当中讲的这么高，我的内心呢这么低劣，像这样还有什么资格升起一个傲慢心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即便是佛经当中所讲的这些甚深的境界无法升起，至少也要认识到距离就通过这个法呢作为一个镜子，然后照我自己的相续。我自己的相续到底多么肮脏，我自己的相续到底有多大的实质，怎么样的一种状态，一学法之后，至少这个可以说是这个目标或者这个目的必须要达到的。这个目标都达不到的话，肯定你学法就是没有学到什么东西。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以前我们也讲过嘛，真正如果要傲慢的话，像这样像这样的话，我们没什么傲慢的。如果现在我们和这个提婆达多一样，然后呢把三藏十二部都能背诵了，那么你的傲慢心呢大的不得了。确确实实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你想想看，三藏这么多大藏经，他们经常念这个大藏经这么多，而且还是这个精选出来的，像这样的话这么多都能背诵，而且呢讲的头头是道，这个方面你想想看，你的傲慢多大，任何人看不在眼里的。所以现在我们只不过是通达了一部分就是说是这个佛陀的这个浩如烟海的教法通达了一部分。如果通达这一部分你就傲慢成这样子的话，如果你真正通达了三藏十二部，那么你的傲慢心比天还高了。所以像这样我们就说学法的时候呢，应该就是说经常要对照自己的内心，确确实实要对照自己的内心。尤其有一个还有一些方面呢，就我们在学空性的时候学中观的时候呢，千万不要忘记厌离心菩提心世俗的质量地方千万不要忘记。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在觉得了义教法的越觉得越了义，越觉得越高，自己的心跟着这个所觉得这个教法，然后越浮越高，越浮越高的话，最后都不知道自己在哪里了，自己处在什么位置都不知道了，所以说一摔下来了，摔得很惨。所以像这样的话，就一方面学这些教法，一方面好好就是按照自己修行的法门，该发菩提心就是发菩提心，该出生厌离心就生厌离心，该舍弃世间办法就应该舍弃世间办法。这一方面呢，就说是这个非常必要性的，否则越学法，然后自己的心和正法越来越脱离的话，这个就不是真正学法的目的了。所以说呢，佛陀和师父的尊者通过这方面的抉择，如来有没有所说的法？一方面，在当时的环境当中呢，实际上就说如来无所说。如来说法49年，没有一个字所说的可说的，所以这方面呢也是有这样的这个抉择。但是从另外角度来讲，也是说明实际上这个法不是说的，实际上的法是没有办法说的。实际上这样波折的空性的法，只是在自己内心当中个别自证的，而不是说通过讲说就能够悟达的。所以说从这方面讲的话，不要太单着于讲说方面，那么应该就是说通过这样一种讲说呢，升起定解，然后去反复串习，然后去安住，这个方面是佛陀的本意。所以说这方面就讲出来无所说的意义。然后下面呢就讲须菩提语义云何，三千大千世界所有微尘是为多不。那么下面呢我们就说是这个他有一组这个有一组这样问答了，有一组问答呢，那么就观待的这个境呢是什么呢？观待的境呢主要是从这个微尘世界，也就是说七世界这个角度做观察，然后呢对众生的身相做观察，对众生的身相，下面佛经当中讲是对佛的身相做观察，但实际意义上呢还是包含了对这个身相方面吧，对众生的身相方面做个观察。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从这两个角度的观察，实际上呢，真正的般若应该如是了解的。真正的般若的没有一个相可得就这方面可以了解。那么语义云何呢？三千大千世界所有微尘多不多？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整个三千大千世界的微尘，实际上就是这个问的时候多不多呢？须菩提言甚多世尊。须菩提尊者一想的时候呢，确确实实很多。他随顺这样一种这个世间名言，随顺世间名言一看的时候呢，不要说是真正的三千大千世界的微尘，我们随便在涂就是在地上抓一把涂起来，这个微尘都是无法计数的。对我们自己的这个分别心来讲对凡夫分别心来讲，随便在地上抓一把土，像这样的话，你观察到微尘无法衡量的，根本就衡量不了它的边际。何况说是三千大千世界呢？这么大的这个地方的微尘，确确实实很多的。
然后呢，下面佛陀然后进行回答。须菩提，诸微尘，如来说非微尘，是名微尘。然后呢，就是佛陀讲了，就是说所看到这些微尘呢，如来说非微尘，如来说并不是微尘，并不是微尘是什么意思呢？并不是微尘，并不是说按照其他地方讲，这个不是住指的是平指不是从这个角度来讲的。非微尘呢，就是说不是从这个方面讲，就是说它没有一个微尘的自信没有一个微尘的自信，不能够就是说按照这个微尘的显现那样安利它是微尘的法，没有实有的一个微尘非微尘就是这个意思。为什么没有微尘呢？实际上在中观教理当中呢，他对这个问题呢，就是做了很多观察，不单单是中观，然后就唯识的教义当中呢，对这个微尘呢，都做了这个细微的观察。所以说，所谓的微尘呢和世界吧，后面还要就是观察世界。微尘和世界这二者的关系呢，就是说这个世界呢是无数微尘组合的。通过无数微尘组合成了世界，那么一分析这个世界就完全成了这个无量无边的微尘了。所以说呢，微尘和世界一个是最小的，一个是大的，像这样的话就是两个概念吧，有点个这样的概念。一方面呢，我们说这个世界因为是微尘聚合的缘故呢，它无自性的这方面也容易了解，它只是一个总项的概念只是就好像平时我们说车一样。这个车呢，我们说的概念呢，它只是一个概念而已。实际上，除了这些零件，没有什么一个单独的车。就像这样，所谓的世界呢，也是无数的微尘聚集在一起，称之为这个世界。那么，就既然这样的话，那么对世界的这样一种这个无私有的这个执着呢，我们容易了解。但是微尘的这个执着呢，很多时候就就是不容易了解了微尘无自性呢就是不容易了解了。所以说呢，在这个小乘的这个行者当中呢，他可以把这些粗大的五蕴粗大的这个世界、须弥山王这些都可以分析成微尘，但是让他把微尘再继续分下去，他就接受不了了。他就认为这个不能分不了，你分下去就完全成了虚无了。然后呢，就诸大法如何显现呢？就成了断灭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讲的话，不能分，破不了。他的智慧已经达到极限了，他的智慧已经达到极限，他就没办法再对微尘做一个观察。但实际意义上是不是这样的？实际意义上并不是这样的。实际意义上所谓的微尘呢，也是一种假立法。也是一种假立法。如果按照六尘扰中尘的这个方式，就可以破除掉。也就是说呢，在这个所有微尘当中的这个极微就是说是这个无分微尘呢，它是这个在世间名言当中确确实实是最小的一个单位了，再也没有比它更小的微尘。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很多声闻圣者他就执着这样一种微尘是实有的。那么这样就通过六尘扰中尘的方式观察，那么就是把这个一个微尘放在中间，然后呢它的这个东南西北上下，然后6个方向分别放一个微尘，然后呢观察这个中间的微尘有没有靠近东方的、靠近南方的这样一种可以说是这个方向吧。然后呢，如果说是这个没有呢？如果是没有了，那么东方的和西方的成一体，南方的和北方成一体，最后6方成一个像这样的话六方微尘就成一个微尘了。最后分析下去的话，就是这个什么呢？像这样的话，这个整个须弥山王就只是一个微尘而已，没办法集聚，的。所以说有这个过程。如果说是有东方或者是有6方的分别呢，那肯定是有分的。所以说根本不是无分微尘，还可以分。一分的实际上一分的时候就成了这个，一分的时候就完全成了这样一个空性的，就没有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从这个方面可以打破这个微尘的执着。还有一方面呢，这个方面就是说通过离多因平衡五大经当离多因呢进行观察，就是知道这个是空性的。然后呢，按照一类观点来讲呢，就是说是这个观察微尘呢，这个方面呢就六尘扰中尘的方式，它是随顺小尘的观点，因为小尘他对这个微尘很执着，他认为这个微尘是实有的法，所以说呢为了破这样一类执着，为了破小尘呢对微尘的执着，才使用了这个六尘扰中尘的方式。如果按照大乘至宗的观点来讲，他不需要按照这个方面观察。那么按照大乘菩萨的这种观察的方式，怎么样观察呢？缘起故无性就够了如梦如幻的这个体性就够了。就因为这个一切万法都是这个缘起而有的缘故，这个它有无自性，微尘也是缘起而有，所以说它无自性。所以说大乘的大乘菩萨的觉知空性的方法，它就通过这个因缘通过缘起的方式，通过缘起一下子觉知它体性本空，有这样的一种，反正呢不管是怎么样观察的，都可以了解它本性空性，根本没有实有。所以说这方面观察之后呢，微尘无自性，那么世界呢也是无自性的。所以说呢，须菩提，诸微尘如来说非微尘，是名微尘。是名微尘呢，就是说单单是在名言地当中呢有一个这样一种这个微尘的程序而已。确确实实在名言地当中呢，应该有一个微尘的程序，不应该说是这个微尘永远分下去分不完，这个不能程序了。在这个名言地当中，必定有一个最小的这样一种微尘，肯定是一个最小的单位的。所以说名言地当中呢有这个微尘。
然后如来说世界非世界，是名世界。然后呢，就是因为这个七世界吧，这个地方讲世界主要是七世界。那么这个七世界呢，是无数的微尘聚集在一起而这个安立的。所以说，既然微尘它自己的无自性的话，那么世界怎么会有自性呢？世界没有自性。所以说像这样，实际上我们观察的时候就应该知道凡夫人的这样一种执着。凡夫人的执着呢，虽然就是这个可以说是如果观察的时候呢，那么对这个粗大世界容易破执。但是执着的时候呢，是对粗大的法容易执着就是这样的。我们谁去执着个微尘呢？我没有执着个微尘的。所以说呢，真正我们要去这个执着的时候呢，这些粗大的法呀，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风景很美。这个风景很美是什么意思呢？很多棵树组成一起，很多滴水组在一起，就是所谓的山，所谓的水，所谓的流水江河，或者说这样一种所谓的湖泊，就是这样的。实际上呢，我们就是对这个很多的法组在一起的时候，认为这个地方是很美的一个风景，我们就执着它。但实际上我们要破的时候呢，粗大的法容易破执，越往下越难破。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我们就知道呢，这个方面呢，就是升起贪心升起实质方面呢，这个方面粗大的法容易升起实质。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觉知空性呢，就是微细的法难以觉知空性。但是呢，通过大乘的教义，通过中观的教义呢，粗大的法也好，微细的法也好，实际上呢都是完全可以遮破的。关键是我们可以说是用不用心去观察去觉知，然后呢用不用去修持，就是这个差别而已呢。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说这个实际上呢，这个世界也好，还是所谓的微尘也好，实际上呢都是不存在的。尽管说我们就说实实在在的能够感觉到这个世界的存在实实在在的能够感觉到。现在我们坐在地上，这个地不是实有的吗？我们看到的书，这个书不是实有的，我们听到声音，这个声音不是实有的吗？我们吃的饭闻的香都是实有的。但是呢，你认为是实有的，经得起观察，经不起观察，一观察的时候呢，完全不存在的。所以说，也就是说明一个什么问题？观察完之后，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我们正在感觉的这一切法，不管是能感觉还是所感觉，反正呢，正在感觉的时候，它本身无自性就是无自性的。这个定解一定要升起来。这个定解升起来之后呢，那么就能够打破这些实则。所以说这个呢，就观察到了这样一种世界和微尘之间的关系是怎么样的，或者就是二者无自性的方式。然后下面须菩提于云何于云何可以32相见如来不？那么就是说是观察这个身相，观察身相。那么因为众生呢，他对身相很执着众生首先我们观察呢，众生对自己的身相本身首先就执着非常执着。然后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讲细一点呢，还没有学佛之前还没有发菩提心之前是对自己的身相执着然后呢，就是说是或者对他人的身相执着就是认为这个身相是代表他本体身相代表他本体。所以说有的时候就认为我的身相应该怎么样，我的身相很丑，我的身相很漂亮，这方面呢就缘这些呢升起这些这个忧愁心或者说这个像这样的贪欲心。实际上呢，如果一学佛之后呢就认为我的身相不行真正观待佛来讲，佛的身相很善妙，所以像这样的话就开始缘佛的身相了，开始缘佛的身相升起执着了。实际上呢，这个方面开始观察佛的身相，如果是无自性的话，你的身相有什么自性？所以说如果对佛的身相没有执着的话，对你的身相有什么执着的？所以说实际意义上呢，这个方面也是对身相的方面和众生的身相有关联和佛的和这个什么众生的身相有关联，这个方面呢做一个观察。所以说呢，这个方面讲于云何呢？可不可以32相就说见如来？可不可以能不能够以32相见如来呢？实际上呢，32相是佛化身的这样一种这个代表。像这样的话，32相是粗相，然后80随心好呢是细的，就是说大概讲的话有32种妙相，然后呢把32种妙相再细分下去的时候呢，就80随心好。像这样的话就是80随心好，一个一个就觉得出来了。所以像这样的32相80随好呢，并不是说单独分开的什么样法，实际上呢32相是粗大方面观察的，然后呢80随心好呢，它是一种细微方面再细致的方面观察的。有没有通过32相见到如来的本体呢？慢慢讲不也世尊，不可以32相得见如来。何以故？如来说32相即是非相，是名32相。然后呢，须菩提尊者就开始这个回答，他说不实际上不能够通过32相的方式得见如来，见到32相不一定见到真实的如来。确实是这样的，因为32相本身无自性。如果32相真是有自性的话，那么就说是不管任何人都应该见到32相。但实际上是不是这样的？实际上不是这样的。实际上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这个在这个很多经典当中，还有论点当中讲到，有些没有福报的人，他见到佛像没见不到32相就见到这些这个黑炭团见到这些丑相也见到一般的相就见到这些。不单单是外道本是见到弯道这些也见到，就即便是这个佛弟子当中
就是观佛三昧海经，这个佛经当中就讲得很清楚，很多这些这个四众弟子比丘或者比丘尼或者就是说优婆塞优婆塞这些居士见到佛像的时候，就是看到这个佛的身体皮肤呢，就像这样一种这个漆黑一片的这样一种黑炭一样。非常黑，就像这样的话，佛陀的身相哪是这样的呢？实际上，我们说按照这个正念来讲，不是这样的。也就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这个32相它不是真实实有存在。如果真正实有存在的话，任何人见到都应该是这样的，没有什么变化不应该有什么变化的。所以说呢，这个32相呢，我们按照这个方面观察也可以，或者从另外角度来讲，佛化身的32相，它前面我们讲过，它是跟随。可以说是众生的因缘，众生的这个因缘而显现在这个众生面前的。所以说呢，我们见到的是佛陀32相，实际上呢是我们内心当中善根和佛陀这样法身的这个智慧，它的发愿力合起来的时候见到32相。所以说它本身不自性的，就是这样的。如果能够以32相见如来的话，那么见到32相就应该见到佛的法身。就应该见到佛的法身，就应该测证空性，就应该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因为见到了法身肯定是见空性的，见到空性肯定得解脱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说肯定不可以32样得见真实的如来的。为什么呢？如来说32相其实非相，佛陀所讲的32相呢，不是真实的32相，单单是在明言当中观待所化的这个众生面前安利说佛陀具有32相，然后第一项什么，第二项来自于32项是什么？32项这个方面观察了，因为在以前学这个宝行论的时候呢，这个菩萨也讲得非常清楚。所以像这样的话，32项呢，实际上呢就说是这个其实非相是名32项，这方面就打破众生对佛陀32项认为这个是实有的，或者认为这个方面是一种生实质的对境呢，像这样一种执着。然后下面讲须菩提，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以恒河沙等生命布施，若复有人于此经中乃至受持四句偈等为他人说，岂不甚多？那么这个方面又开始较量这个功德。较量功德的时候呢，就不像前面的这些七宝了没有以七宝的较量。这方面以什么较量呢？这个方面以生命的较量以生命的较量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如果有善男子善女人以恒河沙和恒河沙相等的这些这个生命，这个生命什么意思呢？身体和自己的这个命根，像这样的话就身体和命根这两方面，如果以这个布施的话，那么肯定它功德很大了。因为像这样的话，就是在很多佛经在讲这些因果的时候呢，你布施这些这个粗劣的财物布施这些蔬菜大米呢方面呢，不如你布施这些这个比较珍贵的金银。然后呢，布施这些金银呢，不如布施自己的这个妻儿。然后呢，布施自己的妻儿呢，不如布施自己的身体。就是这样一层一层上来了。因为什么这样？为什么这样呢？因为他执着的这样一种执着的这个程度执着的程度呢，首先是对自己的生命是最执着的，然后呢对自己的妻儿这个执着，然后对这些城市，然后对这样一种相马，然后对这些这样一种这个一般的财物，反正这样一种执着是越来越强的缘故。所以说你布施当你布施能够布施身体手足之分的时候呢，他的功德不可思议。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他非常执着。所以这个越来越执着，越执着的东西你能够布施的功德越大。所以说这个方面较量的时候就不用七宝了不用七宝的较量功德了，怎么就是用生命的较量。像这样的话，如果你能够以生命的布施，那么这个功德大不大呢？确实是佛陀讲的功德呢是百千万亿倍超胜这些金银财宝的布施的，所以这方面的功德非常大。所以说为什么要用这样的较量呢？因为前面呢佛陀已经可以说把这个比喻使用到了极限了已经把比喻使用了极限了。怎么样呢？就是说这个一个恒河沙的沙有多少？每一个沙又是一个恒河，然后呢每一个恒河当中又有这么多沙，就这么多这个3000大千世界的这个七宝用布施它功德怎么样？这个所以比喻已经用了极限了不能再比喻了。所以像这样的话就用生命布施因为这个生命和七宝二者比较起来的话，这个生命它更重要，所以说这个方面的功德更大了。因此说这个方面呢，如果以恒河沙等生命布施若复有人那么于此经中乃至受持四句偈为他人说的话，他的功德就是很大，或者他的功德就超成前面以生命布施的这个功德。所以说呢，如果真正能够对这个空性的这个法义升起这个信心，真正能够升起信心，不是通过相似的，就是能够就是对这个观察的方式升起信心的话，然后自己受持为他人宣讲这个功德非常大确实是他就是在传播这个佛的法身慧命，确实是佛的法身慧命就通过这个延续下去了。无量众生通过这样一个空性法门呢，就是遣除这样一种烦恼障所知障。无量的众生通过空性法门呢，证悟这样一种缘起性空，然后呢最终成佛的。因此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不管是什么地方，真正能够如理如法的讲解，如理如法的受持这样一种这个金刚经的话，它的功德真正是不可思议的，没办法衡量的。这个方面我们就是说通过反复分辨，你怎么样就想也想不到。
有些时候佛陀讲了，连我的智慧没办法就是分别的，或者说几个节当中讲这个功德讲不完的，实际上这并不是一个方便化啊，让我们先以预购签怎么样，不是讲，实际意义上就是这么大功德。所以说像这样，因为他为什么这样讲？因为这个佛的法身的这个佛果，它的功德本身讲不完，它的因呢？它的正因呢，确确实实相符于它的真正的这个究竟的实相或者佛果来讲，它的因呢也是不可以衡量的。所以说呢，从这方面我们应该观察呢，这个如果真正能够好好的受持这个经典的话，像这样的话，它的这个意义啊，它的这个意义很大。然后呢，就是说，它二力能圆满，佛他也能够依靠这个修持无相的这个无相的这样一种菩萨道的话，就迅速成佛啊。这个方面就是它的究竟的这个含义，所以应该身体定解啊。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